sẽ ở bờ mà. Nó sẽ hạ công. Chỉ nói thì đây đó thì Tiến sĩ冷了，然后给我妈装一下就早上呢，从冷到上来这边吧。ở bên đây cũng có nó Ăn cơm này vào. Đây đẹp không? đây mà Ok.现在天气冷了，也准备就有毛雨，然后装好这个早上的送娜娜去上学的时候，下点毛雨给把它放下。对这个世界，如果你有太多的抱怨，跌倒了就不该继续往前走。为什么人要这么的脆弱堕落？请你打开电视看看，多少人为生命在努力，勇敢的走下去。我们是不是该知足，珍惜一切，就算没有拥有。哟，还好不是我们家的啊！这个今天过来看一下这个稻谷，准备得收了的，还有起甸，那边的已经收了啊。那个大村，哎呦，这里的啥倒了呢？今年的稻谷还是不错的吧？看一下，你看是不是很结的吧？这里也是一样，不错啊。其实这个都可以收了的，我们的到下半年了，这个收稻谷的话不用着急的啊，因为不放水了。如果是第一季的话，他们放水下来的话，你得收，不收的话，熟过度了，这个打过去的话，那个稻谷会掉下来很多的。唯独这种风景才是最美的了，就是丰收的时候是最好的了啊。这家还青着呢，都还没得收。这个到下半年又可以那个了吧，又可以户外了吧，户外阿不曉安樓了吧，听得懂吗？这状话是这么说的啊，就是熏老鼠啊，又到这个老地方来了，种甘蔗了呢，种甘蔗了，这个位置就不美了啊，一定要有稻谷才美，一望无际的这个稻谷这比较漂亮的。你看他也来看了，看稻谷了啊，mới tao liệp nám à, hầu quá cái ngọt này ngay quay đây rồi đi, thì xí đĩa phải xí nản nữa xí. Hả? Em bảo ha đấy mà. Là tại dạng là. Nó vào lụt nó bán cái củ đi. Ngăn ngăn啊，准备收稻谷了，这个大家也过来看一下能不能收了啊。如果别人收了，我们也一样跟着收了。这个收稻谷就是这样，反正你家收了，就会有人跟着你也一起收啊。就是一收的话就统一嘛。回去，过几天应该可以收了的。你看敏哥种的菜，这里是丈母娘种的，你看好好的不？这个菜长得很好啊，马上就得吃这种青菜了不？我们买的土豆吗？搞点肥料。没有肥料，菜感觉不够好。搞定。
收稻谷，收稻谷。Hả chị? Này, của thiệt mang mà. Ừ. Dở. Dở. 下一个。有。什么？你要手机啊？你也想要手机啊？嗯，那说hát手机。Tên loài mà. Ừ. Ừ. Hát ở đây một đêm. Đây này, về còn đâu. Ừ. Này lại đây hết rồi. Ừ. Hết rồi rồi quay cái nào. Đây, thở căng qua. 我那个兄弟晒稻谷在这里，都还没得收哦，我得帮他收。嗯嗯，我那兄弟今年稻谷多过50多袋，今天还要去收，所以他没有空，没有空过来收了，帮他收一下。今天我本来叫他，我下面也要晒一点，然后可以晒楼上的，还要晒这里而已。不那也快了吗？准备搞定，在农村就是这样，你帮我，我帮你啊。盖好就 OK 了，这个明天还要晒，没有雨了，这样盖一下就可以了。煮菜，煮菜，吃饭，走。吃饭，吃饭。妈，妈，诶，妈，跟早。嗯，有吃饭。你跟谁来？啊？哦，喂，跟ai? Ấy vô xuống đấy là, chào,吃饭，吃饭，吃饭，简简单单的哦。嗯，这个盖菜好吃。嗯，就是昨天我兄弟他爸帮我摘的这个，他说不苦的。嗯，确实这个盖菜好吃。嗯，今天呢也是那个麦克风刚刚到，啊，平时我姐拍视频讲话很小声嘛，这个大家都听不到，所以给她买了个麦克风，这样的话她拍的时候也可以方便一点，听得清楚一点。刚刚吃了一碗，等一下还要吃一碗嘛，去小黑家再搞一碗饭，今天又要肥了。然后小黑那个小的今天过生日啊，上回姐姐过，现在弟弟过，我们就顺便进去坐一下啊，吃个饭，是吧？走，我们出发了。大家好啊，好久没有这么跟大家问候了，我叫老肥啊。现在我们来割一点草，这个鱼哈太多了，不割一点草喂了，都长大哦。现在把头先发捞muốn lâu không? Nói. Ừ, 够了的，太多就像回去喂牛了都。我们先拿回去，把它打碎，拿回去喂鱼啊。开机，开机。
歐嚟歐嚟，開牙大嚟當你跳，哎，鬼又跳了。我感觉那么少哎。不过没关系啊，这个先喂它一下，然后去买一个打这种嫩草的那个机器回来，到时候直接放在鱼塘那边啊，那样的话直接做方便喂鱼啊。有那里死了一条鱼啊，可能是那个埃及哦，那么多鱼浮在那里。休息一下先，等一下还要打药，这个玉米有虫了，然后顺便去看一下，稻谷，看一下它长得怎么样了，因为今年的那个秧苗不是很好，所以要去看一下。哎呦，刚刚洗了一个澡，舒服的很。啊，因为去割草的话是太痒了，还有加上喷那个农药。哦呦，这个牛都可以进去哦，看来今年不得丰收了。今年这个米饭啊，估计要稀一点哦。你看人家这边这么密，是不是？这边也是很密的。那边那块，我们直接开无人机去干了。还有那块，是吧？利用它。OK，好像也是差不多的。看这个，万一嘛，我就干位個拉後，上土房啊嘛。人我叫的，其实都差不多啊。这个稻谷啊，这一边就比较啊，就那一块空一点点，那边的话还好，还有那边2块的也好啊，都还不错啊。今天早上我妈早早就叫我了，她说要过来看一下田，她本来她都想自己来，那个腿又不方便的，我说我自己来就得了。像这个的话就比较严重一点的，这个这样都没有，都没有套。行，那我们就先回去了啊，回来顺便把家里面的那个卫生啊全部搞好，到时候这个妹妹回来就比较好一点啊。
把那个房间啊，通气的通气，消毒的消毒，啊，我们就先回去吧，啊，到20号这样就可以回农村了啊，那我们就拜拜了啊。